大家好，我是一凡，今天一起来做个柠檬手撕鸡，酸爽过瘾，专治夏天没胃口。首先准备母鸡腿两个，也可以用鸡胸肉，不过鸡腿肉比较 Q Q 的，有弹性，口感会更加好一些。准备一锅常温的自来水，母鸡腿依次下锅。 继续放入卷好的小葱，切好的生姜片，再放入料酒，盖上锅盖，中火煮十五分钟。现在趁着空隙来做个料汁吧。香菜切成小段，放入料碗。喜欢吃辣的朋友可以切点小米辣。柠檬切片，可以用黄柠檬。 因为家中正好有青柠，所以就顺手了。也同时因为不喜欢柠檬皮，所以就切除了。这个步骤随个人喜好吧。大蒜子切成片，再剁成蒜末。 加入三勺生抽，两勺醋，一勺香麻油，一勺盐，一勺糖，然后把所有调料撮合在一起，搅拌搅拌均匀，放在一边备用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能否麻烦伸出您尊贵的手指给我点个赞呢？十五分钟的时间到了，打开锅盖，用筷子插入鸡腿，检查鸡腿肉中间有没有血水流出。 没有的话，盖上锅盖，再煮五分钟，就可以出锅了。鸡腿出锅要立刻放入冷水中，这样处理的鸡腿肉会更加有弹性些。把鸡腿肉按。 做简单，实在是太酷了。